做创作的习惯会先收集材料，然后因为材料本身，就是透过买的材料，我觉得它会太完美，所以我希望可以透过一些收集，然后拿到一些比较相对不完整的一些素材。那我会透过就是素材的造型或它上面的质感去做选择、保留或者是去做改变，因为我觉得这些纹理或者是这些条件都可以影响我对作品过程的一些想法的改变。因为我之前有一些作品也是画布的作品，它也是就可能是收集或交换来的。那像有些东西它可能是我本身看到觉得它很完整，它也是我就是喜欢一个条件之一，因为就它的造型我觉得可能放入一些就是很稳定的状况会很符合那个形体的一个状态。那我里面的内容呢，就是我做作品的时候我希望它是更自由的，因为我不会去计划一个就是脉络或者是结果，我希望做作品的过程是它是一个游戏的方式。那可能有时候会有一些具象或者是非常不明确或很抽象的一些条件都在里面，因为有时候你做的太难以控制的时候，其实会希望在创作的过程中找一些就是比较安全感或者是比较安定的感觉，所以就画面其实就是不停的在游走，在就是破坏。那我自己做的时候，我也希望这些内容是有一些冲击的，像我会觉得未来的情景的想象，我会觉得它可能会让我非常的不安，所以我会在画面里面加上一些就是可能我想象遇到这样的事情会怎么去反应。我这一系列展出的作品主要是在探讨自我在创作脉络上加法跟减法的关系，因为我一直以来的创作方式都是写实的人物系列为主。那从无到有的过程这一路，我们很习惯就是用加法的方式来构筑画面，那我试图去玩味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表现方式，所以我试着将画面一些可以构筑出写实的方式给抽离，就是一种减法的概念。所以这一系列的作品其实有一点点在具象跟非具象之间游移，一种暧昧的可观性的感觉。那除了这一系列作品之外，另一系列带来的作品是在讲记忆跟等待的这件事情。这次我带来了新的作品，这个作品是源自于上一次益智游戏系列的作品。那益智游戏系列是透过偶发的颜料去产生效果，就是泼在地上的一滩颜料的痕迹，我再根据这个痕迹去做创作，最后完成一个好像小生命的样子的作品。那对我来说，我觉得这个过程当中是很有趣的，就觉得这种自然现象默默之中好像有某种必然存在，所以我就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做研究跟创作。那在今年去年开始呢，我开始思考说我能不能再加强这个不能控制这件事情。我邀请民众来参加这个工作坊，然后请他们做我的创作的某一个部分，也就是说他们在参加工作坊的时候就成为我话剧的一部分，所以最后我会拿到一个半成品，我再把这个半成品回到工作室继续完成创作。那对我来说，这就是我对益智游戏的一个过程。那这次带来这次新的系列。